在市场经济快速发展的今天，虽然方便了我们的生活，但也会出现一些问题。不久前就有一车主花费了66万元买了一辆奔驰，回家后不久就发现自己买到的是一个小小车，车主表示很生气。据悉，家住杭州的车主小张于今年3月份在当地的一 4S 店购买了一辆奔驰车。当小张将这辆奔驰开到车管所去上牌的时候，才发现这辆奔驰另有隐情。当时车管所以轮胎规格不符合要求为理由，拒绝了小张的上牌要求。面对这样的情况，小张第一反应是觉得是 4S 店在这辆奔驰的轮胎上做了手脚。上牌被拒绝后的小张马上就来到了自己购买这辆车的 4S 店，想对这件事讨一说法。后来经过与店家的协商，店家承认了自己曾更换过这辆车的轮胎。店家给出的解释是这样的，这辆车在运输的过程中不小心把这辆车的轮毂给擦伤了，后来店方想要将这辆车的轮胎进行更换的时候，发现已经没有匹配这辆车的19寸轮胎了，因此店方就只有先用了一个18寸的代替一下。照原先计划，等有了19寸的轮胎再将这辆车的轮胎换回，谁曾想在一直到将这辆车售出都还没有将这辆车的轮胎换回来，以至于酿成现在的局面。如果在车主小张与 4S 店协商的时候， 4S 店就能够毫无保留的承担责任的话，也许就不会出现下面的事情。车主怀疑 4S 店有嫌疑，不过当他去与 4S 店协商的时候， 4S 店却一直对这件事进行逃避，车主一气之下就将这家 4S 店告上了法庭。后来法庭做出了一审判决，法院认为 4S 店侵害了车主小张的知情权和选择权，因为轮胎更换是 4S 店故意隐瞒的实情，因此这一行为构成了销售欺诈。后法院根据消费者权益保护法判决店方给车主小张赔偿65.8万元的购车款外，外加3倍购车款197.4万元。